小旺，小旺，旺，小旺。小旺到了夏天就，他很怕热，热得要死。然后这段时间他又是他的掉毛期，身上这些毛一坨一坨的，啊，就今天给他修理一下。过来，过来，小子，是不是？好像有一点用。哎，是的，是的，这应该是的。哇塞，一坨坨的。很享受啊！啊，好掉毛了。热，看看。这么大还喜欢玩玩具，是不是柴犬都这样？特别喜欢玩玩具。玩的差不多了，来看一下。哈，这个半垃圾桶毛，现在好像把毛去了，好像瘦了不小。走，洗澡去。很难搞，舒服了吧？现在，好了，洗好澡了。今天很大的太阳，它刚好可以晒一下。小旺跟那个土狗在一起玩，身上有那个跳蚤，想给它喷点这个药，它又不配合，它不配合。